壳身原是护身符，且施秋梨润肺肠，莫把浮云当实相。心空烟，散自清凉。抽烟太久开始咳嗽，想戒烟，但老想偷一口。听说观想肺部清洁有用，我用这招能坚持下来吗？戒烟最难熬的，往往不是身体的瘾，而是心里的愧。当那声咳嗽响起，你或许会责怪自己意志薄弱，但这幅画想告诉你，那其实是身体慈悲的提醒。画中人不再与欲望对抗，而是借着一块清甜的秋梨安顿了燥热的身心。窗外的云气正慢慢散去，留下了青山的本色，就像那个想抽烟的念头，看着看着它也就散了。观想不是自欺欺人，而是借着这一念清凉，找回你本有的澄明。不必急着赶走烟雾，心宽了，天自然就清了。